美国共和党 Trump 选调总统，台湾有专家认为讲 ，Trump 上任了后会拍拼推动美国制造业，未来就会愈来愈多台湾的厂商去投资。有学者就呼吁美国应该爱利用台湾供应链的优点，创造双赢局面。 因应川普重新执政了后，可能将对计税率、高关税，也有少移民这个经济政策做改变。中建院采购税学者专家针对未来美中台贸易关系这议题举行研讨会。我想在美国的投资一定会增加了，只是这个部分台湾的公司应该会要更想想看怎么去做国际化，怎么去使用这个全世界的人才。这个在过去台湾事实上在这个领域我们并不是。 那么的熟悉，那这边其实是我们要努力的方向。专家认为，正当美国要增加制造业就业机会，加速开放外资的同时，川普嘛诉求公平贸易，不是自由贸易。所以，美国除了对中国大陆增加关税，嘛会准备对美国所有进口品加征关税，佮搭配国内减税的政策，吸引外资入来。专家预测，中国在因应川普上任了后，供应链会排除中国，所以会持续开放外资到中国投资。若是台美21世纪贸易倡议头一批协定部分。 可望在年底开始有效，啊，不过未来4年台美双边经贸是不是会产生变数呢？比如说，我们有台美21世纪贸易倡议来跟美国慢慢接近，我们把台湾的利益跟美国利益绑在一起，我们协助美国再工业化，我们一步一步协助川普把制造业给建立起来。美国要再工业化，一定要台湾协助，台湾有全世界最完整的供应链。 目前，美国联准会对川普选赢伫利率的影响好亲像无大。美国联准会设备调降利率一码，联准会主席鲍尔对外表示，若做川普叫伊走，伊袂辞职。对这样代志，台湾学者预测，台湾嘛降低利息机会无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